一首神曲《将军与骑》送给所有支持教官的所有好朋友，喜欢的朋友帮忙点击转发、评论、来个弹幕，同时发到你的朋友圈啊、微博啊，哎，帮教官增加一下点击量，感谢所有朋友。这样的一首歌《将军与骑》送给你们。若今生乱世如麻，尔虞我诈，便许你来世锦绣荣华，满城烟花。君可愿白衣饮茶，清风瘦马，再唱一曲六月雨下。当了七年宫廷人，不曾进入你心门，风起万种失了神，却不敌他一座凡。你是将军，我是骑，身披战袍无人替，不负王也不负帝，却赠我一身孤寂。我想打开你心门，你心却有一道痕，他的笑他销魂，留我独自去沉沦。终于做回我自己，身下九丝琴一曲，你说别想离开你，终究是我输不起。我王三我绝望，我是妓女你是将，你说他在你心上，怎能代替他模样。爱你如毒毒刺骨，你却拿命和我赌，红唇毒药一支舞，一生眷恋化成土。你是将军我是骑，始终无法把他替。你是将军我是骑，爱恨成事空回忆。奈何桥孟婆汤，红尘往事都成伤，我的爱并不脏，就算金迷夜未央。如有来世不做骑，愿意随你一同去，若有来生再相聚，但愿不要把我弃。来生若能长相守，这段深情换你有，别让我等太久，太阳下山我就走。前生石旁你可在，彼岸桃还在等待，若你不负相思债，可愿来生把我爱。这一世你始终不承认你爱我，你说我是骑，怎能和他比？你说他的笑你记挂了一辈子，其实他的笑我练习了一辈子。今天呢是元宵佳节，也祝大家元宵佳节快乐。我这边呢可能是有点杂音啊，外边有放炮仗的，祝福大家。我的直播间 ID36-3734， 我的恩师 MC 水观音直播间 ID23-87， 感谢大家的收听与支持，谢谢。